骑士行进路口处准备左转，下一秒只见一辆劳斯莱斯撞了上去，骑士整个人喷飞三公尺高，在空中翻滚三圈，重摔落地，机车也瞬间烧成两大火球。去的时候都是烟，整个都是烟。经过啊，消防车蛮多台的，因为他撞过去之后，机车在那边起火。惊悚车祸就在台北市民权东路与林森北路口，肇事的千万劳斯莱斯车头被撞凹一个大洞，挡风玻璃也碎裂，一旁机车则被烧成一团焦黑，只剩骨架。骑士伤重送医昏迷，而他的身份相当特殊，就是警政委员周佑伟的儿子。马俊海就准备打包了。警政委员周佑伟2019年曾担任台南市警局长，因枪击案被拔关，成为六都最短命的治安首长。听闻爱子车祸消息后，急忙赶到派出所，神情凝重，不发一语。因为当天刚好是周佑伟的生日，没想到儿子竟发生严重车祸。而根据了解，当时周佑伟的儿子没有依照禁转标志直接违规左转，才会遭直行车撞上，昏迷指数一度只有3，所幸目前生命真相稳定。看到有人受伤，坐在那边等救护车来。那边不动，就这样子，然后医务人也在急救。肇事的白色轿车是要价1800万以上的劳斯莱斯魅影，廖姓驾驶身份也曝光，在环保公司担任董事长是低调的土方大亨。初步调查没有酒驾，如今跟警官之子发生车祸，警方也将持续厘清双方肇责。记者张贝子、张佑慈采访报道。